不对呀、啊，刚从物业下班回来就发这么大的火，明白了，物业的田笨笨欺负我大姐夫了。不可能，田笨跟大姐夫关系老好了。王小倩不可能，王小倩敢欺负我大姐夫，我不踢死他。黄小黄，黄小黄，打电话。我怎么就不能给你打电话？黄小黄，我看你是吃了熊心豹子胆了你。你敢欺负我大姐夫？我大姐夫是物业的副经理，你是个业主，人家赵刚子服务态度多好啊，整天为你跑前跑后，服务左服务右的，你恩将仇报啊你！你想干啥？钱顺风，你吃饱了撑着的，谁欺负赵刚子了？我告诉你啊，钱顺风，能欺负赵刚子的只有你。拿出来了。谁呀？你们。啊我。大姐夫哭了啊！男儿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。为啥呀？还问为啥？你两个好好想想啊！你们两个对大姐夫做了什么？平常你们怎么表现的？别吵着挖活了！你对大姐夫啥样心里没数啊？就是，平常就你总欺负大姐夫，老给他挖坑。是，我是老给他挖坑，至少大姐夫能在我挖的坑里休息一会儿啊。你呢？你溜他。你一天遛他七八回，哎，就你那些个快递，你自己不能取啊？对呀，你自己不能取呀？对对对对，什么对？你一天就知道吃吃吃，让大姐夫做这个做那个，你当自己是满汉全席菜谱啊你？哎，你好，我真的，你好，你说就是因为这个，别说别人。好了，咱们仨就不要在这儿争来争去的了，我把大姐夫请出来，你们两个该做什么，你们清楚。嗯。大姐夫。哎，大姐夫，你出来一下！你干啥呀？哎，你上我这，我这做了一半的饭，你干什么玩意儿？没事，今天晚吃一会儿没关系。干什么玩意儿，钱顺风？我这做了一半的饭，你坐，大姐夫。是的，你这我真受不了，我大姐夫这样，快，表现！大姐夫，我错了。哎。为何行如此大礼呀、啊？我错了，我对我的所作所为感到深深的自责。我不应该一天遛你那么多趟，帮我取快递。那咋整啊？那该取，不还得取吗？我以后一定好好控制我自个儿，争取一天就遛你两次。好的。行吗？行。是。下一位。不是，这个礼怎么越行越大呢？我就不应该对你吆五喝六，每天吃个饭还挑三拣四，有时候让你炒个土豆丝儿，得炒20多个版本。你这样以后再给别人做饭，你就给我扒拉出来点，我有劲儿活着就行。你要是还不开心呢，以后饭我做。你还是别做了，浪费粮食可耻。直接说词儿，大姐夫，我以后再也不给你挖坑了，就算是再挖坑，我也给你挖一个平米数大一点的，更舒适更宽敞，让你在坑里好好休息几天。顺风啊，只要不给我埋了就行。大姐夫，
谁不想当个好人呢？谁不想街坊邻居们面前让大家点个赞，买个好？我错了，大姐夫，今天你这个样，我钱顺风心疼啊！大姐夫，你放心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榜样，你就是我的偶像，我争取早日成为钱刚子。志芬啊，志芬，努力！我知道他很难，但是你行的。大姐夫，你快走！大姐夫，我不知道你今天受了啥委屈啊！啊，哎，你在物业一个月挣多少钱呢？5000。到我公司去，我一年给你开6万。6万，志芬啊、哎，我怎么觉得我这个钱没涨呢？这是年薪，年底一块给你，那还不如每个月给点呢。大姐夫，我觉得你是累了。嗯，这样我出资，你到处去转一转，旅游旅游。对，散散心，溜一溜。对，对，对，你就出去胡了，你就解解压。那我去哪儿呢？啊，去哪儿啊？啊，你实在不行，你回你山东老家看看去。你这么多年都没回去了，但咱不能空手啊。啊，这样，大姐夫，啊，你带上这个。不啊，二米，你这干什么玩意儿？你太客气了。干啥？别撕吧，给孩子的。不行，你干。给大人，给。哎呀，都能喝。不是你，哎呀，你大姐夫，干什么？大姐夫，哎，我给你准备了点吃的和用的。哦。还有你的主食，路上饿了，你卷一锅吃啊。大姐夫，哎，来，把这帽子给大姐夫戴上。大姐夫，这根拐棍儿，你拿上。啊，这是一根登山杖，翻山海关的时候你用得着。志芬啊，哎，你那意思是让我走回山东啊？现在流行徒步啊。对，解压，放松啊。好吧，既然你们让我走回山东，那我就走吧。啊！去喽！哎呀，老伴儿啊，啊，给我买点啥呀？范奶奶，有我这个孙子的没？你们俩呀，啊，都没有，就有老王大哥的。呀，有我的，有他啥呀？马甲啊！不，你给他买个马甲干啥呀？哎呀，是这回事儿。北洋文旅志愿者每人发个马甲，啊，我正好顺那路过呀，我就给捎回来了。谢谢啊！哎呀，你穿上。沈阳文旅志愿者，哎，你看这是咋样？漂亮，这个。哎呀，怎么样？带派，带派，带劲的。怎么样？好，啊。我跟你说啊，嗯，沈阳文旅工作志愿者，嗯，真心的为全国各地来咱沈阳旅游的朋友们免费服务，这件马甲是我今年最骄傲的东西。沈阳文旅志愿者，一嘴大连话，挺奇葩呀。不相信我是不是？那我就来给你一个播音员的声音，你听听啊，我们听听。山海有情，天辽地宁，沈阳有山，大连有海，我们辽宁春夏秋冬各有美景，欢迎大家到辽宁旅行。最关键的是范爷爷啊，咱们辽宁人重情重义，热情好客，都是讲究人。对。哎呀，二胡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志毅，哎呀妈呀，哎呀，街坊邻居们，新年好！王叔，新年好！哎，新年好！新年好啊！哎，我媳妇呢？五哥，赶紧带孩子们出来！来来来来来来，搁这儿，搁这儿，搁这儿！哎呀，二哥，哎呦，没少买呀！哎呀，小倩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哎呦，孩子，哎呀，街坊邻居们，新的一年马上就要到来了。过去的一年就像我的名字一样，我的生活工作一切都是顺风顺水呀。今天我太高兴了，每个人都有礼物啊，每个人都有礼物，是不是？哎，这礼物也有我的。爸，肯定有你的呀。哪个是我的？这回不一样啊，这是盲盒。哎，这可是盲盒，抽着什么是什么。哎，啊，什么礼物还不一定。对了，爸，抽着什么是什么。哎，看看你的运气，你跳大的。
赵大侠。哎呀啊，了不得了啊！啥？哎呀，这不就是个痒痒挠吗？爸呀，这有美好的寓意啊，预示着您啊，在新的一年里老有所乐。啊，老头乐。好，你爸老有所乐，我也得挑一个呀。妈，你来一个。你要挑一个，你挑个老太太乐。他拿大的，我也得拿大的。你就拿他这个，就他。对，咱们就碰碰运气。哎呀，哎呀，我这个是羽绒服啊。哎呀妈呀，真好看、啊。哎呦，你先穿上。哎，穿上，让咱们看看。好看，嘿，好看。妈呀，啊，我祝愿你。嗯。哎，身边这三个小棉袄啊，健健康康，快快乐乐。同时也祝您老人家，嗯，心里永远暖洋洋。大姐，是不是该我的了？必须有大姐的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来，大姐挑一个。我这体重大，我得挑个大的。对，哎呀，妈呀，再拿一个。哎呀，哎呀。你啥意思送我一炒锅呀？大姐，可不是送给你一个人的，送给你和我大姐夫的。祝你们两口子新的一年用这口新锅给我们全家做更好吃的饭。行行，没问题。二姑姑，哎，我是一双跑鞋。哎，倩儿啊，我听说了，你今年一年这快递工作做得不错，很出色呀。这当了小组长了，好，你穿上这双新鞋，跑进千家万户送温暖。好，咱们这一家三代呀、啊，嗯，现在住这个房啊，有点不够用了。哦，所以我和你爸合计啊，搬家换个大房子。妈、哦，你就交给你二女婿就完了。大爷，刚才有一个坏人让我把这个合同交上来的。大爷。您像这样的合同如果在你们村你们会怎么处理？哼，要是在我们村啊，这不靠谱的合同我当场就给他撕了。哦哦，哎，我觉得大爷这个主意提得很好啊。这个于经理啊，你看你爸呢是这个意思，那还墨迹啥呀？哎，嘿嘿，这就对了。我说小田啊，哎，大爷，你觉得于经理这个处理怎么样啊？于经理处理的对，我觉得撕的还不够碎。小脸啊，哎爸，知道爸为什么给你起名叫小脸吗？我就是想啊，让你给咱老于家露一个小脸，没想到你现在露大脸了啊！咱们呢就要踏踏实实的做人。认认真真的做事儿啊！你看你身边这个赵保安了没有？这是个好人，是个有能耐的人啊！有他在，我跟你说，你这路啊跑不偏。哎呀，我放心了啊！我该回去了啊！哎，大爷，你看你刚来，你再住两天吧。哎呀，不住了，不住了，我在那儿。总给你们呢添乱，知道吗？爸爸爸爸，那、哎、你就先回去，然后到家了，你给我打个电话啊，我送送你。哎呀，不用送，不用送，送啥呀？啊，别耽误你的正事，好好工作啊。哎，那不是有司机吗？让他送送。啊，啊，对对对，那个司机，哎，来来来，送送大爷。哎，好嘞好嘞好嘞，来送我。哎。来来来，司机搀着大爷。哎，大爷，我不用搀，不用搀，不用搀，没事没事的啊。搀啥呀？不用搀，注意安全。哎哎，我跟你说，小脸啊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以后啊，你就是升了董事长，嗯，也要记住，要全心全意的为人民服务。是啊，好，大爷说的好。我告诉你，快回来啊！大爷，你长得真帅。你还别说，你爸这一笑脸还挺长。我跟你说啊，小鱼啊，啊，你看你爸爸说的多好，是是不是啊？我跟你说啊，以后啊。可不许跟你爸爸这么说瞎话，你要想干你就好好的干。这回我真做了。嗯，我爸刚才说的多好，是踏踏实实为人民服务。对，我回去干保安。嗯，我努力干。嗯，我就干个好成绩，我就当个真正的副经理，你看着。哎，不是不是，那个你等会儿，那你当副经理那我干啥去？你要相信我爸的眼光啊，我爸说你天生啊就是个好保安呐。啊，一个臭小子，去换衣服去。我这就换，我一会儿还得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
送走了吗？先别换衣服。咋的了？大事不好了。怎么了？你爸刚才走的时候跟我说啊，他要把你们村的李婶啊、张会计啊，还有老村长啊，都叫过来看看你到底长了多大的脸。哎呀，我的！我一看这有狗绳，说明有主人呢，我就陪他等啊，我左等右等啊，这主人也不来，我闭急眼了，我就跟他唠上了，我说兄弟啊，那个你主人在哪呢？你猜他说啥？啥呀？忘。啥意思？忘了呗。忘了你给我打电话干啥呀？给你打电话，我不是说你王小倩多厉害呀，你朋友多，你看你认识不？我没这样朋友啊。你这个虎玩意儿，我没说他你认不认识，我是说你朋友多，你看你问问这个狗主人你认不认识啊？找狗主人呢？哎，那你放心，这不是吹啊，我鼻子老好使了，我嗅上这么一嗅，我就知道他是谁家的啊。妥，完事儿了，等信儿吧。这么神奇吗？刚才你俩在这干啥？拜把子呢？哎，他刚才这样的，你俩是不是认识啊？哎，街坊邻居们，我跟你说啊，就他，你先等会再吃。来，咱们给街坊邻居们展示一下啊。刚才你们没看着，他可优秀了，啥都会。你看啊，来来，看我，坐。起，哎，对了，这可能是跟我玩累了。刚才你不知道，那会后空翻儿，那还会跳舞呢。哎呦，给他忙活。哎呦，哎，来，街坊邻居们，你看，如果以后我要巡逻的时候，要真有他在，那我就是咱幸福社区的二郎神呢。李小亮，妮妮，太帅了！哎呀，这是我这么长时间头一次夸我。我夸的是狗。啊，你说的是狗啊？哎，小亮啊，王小倩可都跟我说了啊，你捡了只狗，没想到这么帅。主人找着没？没找着，我一直在这陪着他等，左等右等，没等着。那不对呀，那狗粮狗盆哪来的？我买的呗。